洪恩在5月1日的凌晨宣布同40岁的内地男演员张丹峰结束14年的婚姻。在今日，洪恩在微博发表致歉信，表示离婚只是情绪化的言论，对此深感愧疚和抱歉，并澄清他们夫妻之间的矛盾并不是好像网络上一直流传的张丹峰出轨经纪人不认，事件和经纪人不认无关，并且愿意努力学习怎样去经营婚姻。其后张丹峰亦都转发了洪恩的微博致歉，对此有不少网友都大感气愤，认为两个人愚弄大众。然而因为之前洪恩指微博被迫删除，而且致歉信的格式亦都很奇怪，所以有不少的网友都担心洪恩是不是被人控制了，更加怀疑致歉信是第三方所发。